把买的猪大骨啊，还有那些鸡腿啊，先出水啊，煮开了，大概煮它2-3分钟，出水啊，捞起放到这个电高压锅里面啊，再加入盐啊、腐乳、五香粉，还有蚝油、生抽、白糖、酒，再加荔枝啊，加个7、8个荔枝，再加冬菇，鲜的冬菇，再加葱，再加生姜，还加点蒜头啊，把它放到锅里面，再加点生粉吧啊，腌它半个小时，再加一盖的那电饭锅那种装米的那个1杯的水。哇，这骨头好大，还有鸡腿，趁这些猪骨加鸡腿乱炖啊！试试看怎么样啊？好了，腌了大概半个小时了啊，加一点水啊，然后盖上锅盖，直接选个肉类啊，选个肉类程序，然后选个标准吧啊，然后开始，看看要等多久了。哇哦，搞定了啊！经过了大概40分钟吧啊。这个鸡腿，还有这个，哇，还有这些荔枝肉啊，还有这些大骨头，看看出品怎么样啊？好不好吃了啊？肉有一点荔枝的甜香味，建议在剩余时间还有20分钟，高压锅显示时间按停止。用湿毛巾覆盖锅盖降温后开锅最好，这样肉更鲜嫩。